砂轮修整器。主要用途，此工具是利用树枝砂轮专门来修整钻石砂轮平面用，主轴采精密轴承，可高速旋转，确保精度和稳定度。使用操作说明：磨床装上钻石砂轮，清洁磁台，将钻石砂轮修整器置放于磁盘上，磁盘开关旋转 on 位置，磨床砂轮中心对齐钻石砂轮修整器中心，启动磨床主轴缓缓下刀，并旋转钻石砂轮修整器首轮，直至磨床钻石砂轮带动修整器砂轮旋转，前后移动床轨而达到修整钻石砂轮平面。保养，为保证钻石砂轮成型器之精度及寿命，使用完毕请利用毛刷清除污尘并上油保养，妥善收放于工具盒内。